能拍呢？今天的幻灯片，我们从另外有一个角度哈，来让大家更进一步的了解，这个是跟老子《道德经》还有佛法这方面的都有一起综合结合起来的一个全书哈。全书是跟那个源泉呢哈，源泉那个一种解释哈。好，我们现在看这个大海的海水哈，不断的这样此起彼落啊，这个海水，那你看哦。这个是太阳，啊，那你看这是什么知道吗？啊，这是云呐、啊，嘿，你有没有看到说那个彩虹哦，是绕着太阳一圈的？没看过，我们这里可以看到，那个彩虹它是绕着太阳一圈。我们一般看的彩虹是在天边的哈，然后那个。跟太阳，它是刚好一个折射一些角度这样哦，你看呢、啊，你刚好有一种阴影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有没有这里有看到彩虹？它这是绕太阳一圈的，好，这一张是要让我们看到，就是说你看哦，前面这个江海它成为白古王，所以白古这些河川江河之水呢，都会流到这个大海来，但是它流到最低之后，那怎么办？那这些水它怎么跑到山上呢？怎么跑到山上呢？所以这个就是需要你看哦，法界大师这个太阳就透过这些蒸发，慢慢的又把海水一方面淡化，一方面把这些海水呢又吸上来，就是蒸发好，蒸发之后，然后又形成这些云形成云在空中飘，在空中浮包括风的吹送，所以你看有太阳。有风，然后这些云呢，它就这样飘，所以因缘具足形成的时候，它又开始下雨，开始下雨。那你看哦，下雨之后，哇，它就这样穿过小桥流水啊，因为下到高山上面呢，然后这样穿过这样小桥流水，对呀，这是上次阳明山附近那个鱼路古道啊。有没有小桥流水人家，黄昏老树昏鸦，这就是这样你看这些小桥流水，哇，水又这样下来啊。所以我们有一句话说，请问这些水从哪里来？这些水它是从天上来，天上那些呢，就是从大海来呀。所以整个法界就是让这些，你看这些资源，它不断在重复应用太阳就是这样哇，把这些水搬到高处，然后要飘到高山上，或是运送到各地方，然后又让它降落下来。所以不管它是成为天上的云，或是地上的水，它都是如此的在利益一切众生那你看哦，我们知道说这些水就是从云这样变化过来。那这些水碳会流到江，会流到大海，然后大海又会变成把这些，然后又成为那个，太阳经过太阳的蒸晒又成为云。好，那有这些水之后呢，一方面你看哦，这些水它不断在变化哦，在有这些水之后呢，我们又把它拿来应用，然后做出这个是什么？这是冰雕。有你看大自然提供这么多的材料，然后我们再把它。因缘具足之后，然后它形成冰块，然后我们又把它雕塑出来，哇！那这大家就看哦，一个马到成功，那你看这些材料呢，你又可以建构出种种的梦幻世界。真的所以你看到。我们这现在是用那个水界，现在只是取这个水界的一个比较突出的一个情况，一个元素来说明哦。整个法界它就是这样哦，法界从道里面演变出地水火风哦。这些元素呢，它不断的错综复杂的变化，就会形成哇，这些一切的众生啊，这些所有的花草树木动植物全部都这样出来啊。
哦啊、我们现在只是用水界的一样来让大家比较容易看到、哦哦啊、你看有这些水之后、哦、我又可以雕塑出房子啊，还有这些七矮人啊，还有这是那个，这个就是那个白雪公主，好、哦，所以哇，一个梦幻世界就这样出来了，好、哦，所以哇，你就这样在这里，这个就是一个梅园了哈，梅亭啊，啊，这样构筑出一个世界出来哦。一方面，我们让大家欣赏一下啊、哦，这个冰雕世界，啊、哦，透过这个看这个冰雕世界，欣赏它里面的美。一方面，我们也来，刚好也可以透过这些来诠释一些法，哈、哦。哦，这里面哈、哦、是零下二十几度哎，零下二十度啊，哦，真的里面好冷啊，啊。那你看哦，整个冰雕世界就这样哇，你有这些材料元素，然后你构造出哇，真的这是一个你所要的种种世界啊。我要亭台楼阁啊。哦，宫廷走廊啊，就这样，它就出来哦。好、哦，哎，那我们现在只是借冰的这个例子哦。那你其他的，你所构筑的皇宫啊，你所构筑的这整个世界啊，都是用大自然这些地水火风，只是用的材料更复杂、更多样化这样而已哦。啊、哦，所以这是用一些哦，那你冰呢，你就用把它雕塑出来，哇，你所要的种种世界啊。那你看呢、啊？哎，本来冰它只是一些云啊、水这样的变化出来，然后你哦把它雕换出马啊，把后面我们还有佛像哦，你把它雕换出种种啊，哇，小矮人啊、美人啊，还有白雪公主啊，然后雕塑种种动物啊，然后这是一只动物哦，一只龟啊，它驮着，然后哇，这个冰哈、哦、就变成有灵魂了，这样知道吗？众生。一直在从各种缘起现象界里面，然后要去找一个不生不灭的魂哦，大家慢慢去体会哦。所以佛陀讲说，这些事呢，色受想行识那个事啊，事它是缘起啊，因缘具足它就产生啊。所以你看，本来它就是法界这样因缘具足的这些现象，但是哇，众生就变成一个。有形有相有灵魂的这样，然后就慢慢出来，啊、哦，好，那你就开始构筑你的皇宫、你的城堡、你的药，啊、哦，哎，我那一次去拍摄这些哈、哦，现在在台北有在，还有吗？哎，还有，还有，他到五月中旬，啊、哦。在台北车站旁边那边，啊，这个是北国冰雕梦幻世界，啊，啊，这里面哈、啊，因为我这个是要拍摄幻灯片，所以我本来就是打算，因为有人跟我讲哈、啊，他们那里面的执事人员跟我讲，就是说你要拍这个哈、啊，不可用好的幻灯，不可用好的相机的，因为有可能这个相机会坏掉了，哎，因为它太冷，它会结冰啊，啊。对，而且那里面会结冰了、啊，所以我拍摄这时候、哦、拍摄半个小时、哦、那就要出来啊，要出来退冰啊，真的，所以我在那里是三进三出啊，而且这个、哦、你要因为这个还要用一些让它延长曝光，这样它才会显现出来，因为它里面的灯光没有这么亮哦，啊，你现在看这么美、哦、那你到现场去看未必这么美啊。因为这个有延长曝光，一方面也有用闪光灯，还有延长曝光这样、哦、它才能够显现出这样、哦、好，那你看，哇，这个梦幻世界啊，皇宫啊，有没有？哦、这宫廷楼阁走廊啊，这都是在那个冰雕世界里面、哦、好，我们再继续看，一方面来欣赏、哦、一方面欣赏这个。艺术人类雕塑的这些美，一方面我们要去体会到说，你看到、哦、从那些云，然后降为雨水啊，这些水我们就可以把它做成各种各式各样人类所要的宫廷楼阁，构筑各种所要的梦幻世界，有没有？但是我们要去体会到、哦、如果你背后的因缘条件不具足的时候，这些会怎么样？哎，很快就溶解掉、哦、很快就消失掉、哦，这样知道吧？它这里它里面要维持零下二十度，它的冰块才会够坚硬哦。
如果你少于20度的话，你假如你进到降到-10度的话，哦，它这个硬度就不够哦，它可能就会垮，哦，啊，所以如果你降到0度的话，哇，它这个就会垮下来。好，如果你又上升到那个4度、5度的话，那它这都变成水了。所以你看，它要成为有这样一个哇有形有相的这些宫廷阁楼，它背后一样要很多能源哦，因为它这是不要耗电，它还是一样啊，它还是要很多的能源支撑它才能够继续存在啊，它要必须要有整个环境大环境的配合，它才能够存在啊。所以大家去体会哦，你所构筑的种种现象，你所抓的种种境界，包括你我的身心都是这样哦。它那个存在背后都需要很多的因缘条件组合哦，啊，哦，所以你看哦，现在如果单纯欣赏美的话，这个是真的像皇宫的美啊，啊，哦，一个梦幻世界啊，啊，哦，但是这些全部都是冰哦，这里全部包括这个都是冰哦，这全部都是冰块，这都是冰。全部都是冰，啊？颜色，哎，啊，这颜色它是因为它里面用了彩色灯管，好，哦，用彩色灯管里面，好，哦，所以你看哈，哦，这是一个冰宫世界，啊，哦，一方面也让我们欣赏一下这个冰宫世界，一方面让大家去体会，什么叫做因缘具足之后，它就会形成众生所要的种种境界。当因缘不具足的时候，它就是化成一堆水啊，哦，你看啊，这整个就是这个冰雕世界啊。这都是结冰的，哦，这是结冰。这个让大家更清楚的看到，这里面都是冰啊，啊，都是冰块，这全部都是冰哦。这是冰山呐，啊，哎，这是冰山，然后这是那个风车啊，啊，荷兰那个风车，啊，但是这个它也都是冰哦，全部都是冰，只有这个不是的，它这个是用些啊，这是冰山啊，全部都是冰。所以你看呢，啊，一样啊。那当然这是用冰了哈，哦。那我们现象界这些啊，有土地啊，有地啊，有水啊，有火啊，有风啊，有空啊，一样啊。你就是构筑出来一幅美丽的世界。但是如果你看不到种种缘起的话，你就会只以为实，只以为真了，啊。所以冰它一样啊，可以建构一个冰屋啊。这就是冰屋啊。那你看到，哦，那你躺在冰屋里面，啊，反正这是一个众生啊，但是各种因缘具足之后，然后再形成在这里啊，哦，所以它是地水火风空的种种变化，哦，因缘具足，然后就在这里啊，哦，这是冰屋啊，哦，里面这个都是冰，哦，全部都是-20度，所以你要。我穿很厚的袜子，全部你全套，啊，都要很够。那你看呢，啊，众生啊，你看我们用一些冰就可以雕塑出一些众生喜欢的佛像出来，然后再写几个字，有求必应，哦，所以众生就会怎么样，不断的投钱进去，这样子啊，这来这真正钱耶，这是真正钱耶，这不是冰啦。哦哎，你看到，啊，我们用冰就可以雕塑出来，所以你心目中的偶像也都是法界各种因缘这样具足之后，然后把它雕塑出来啊，知道吗？哦，好，当因缘不足的时候，难道他这个他，哦，其他的溶解掉了，哦，我这个法力无边，我可以不溶解，可以吗？啊，哦，他笑的这样哈，哦，你看笑口常开啊，啊，哦，弥勒佛啊，
笑众生讲吼、哦，我呢缘起因缘形成了吼，恁都看无啊，恁都都要磕磕拜啊，哎，然后你看众生构筑出一个像出来，然后就这样没办法了解到说他背后，这一章上次有播放过，但是这样大家就更清楚了解了，有没有？啊、哦，一些因缘条件同样的木块，但是做一些啊、哦、形象的改变之后，然后众生就被这个外相。哦，它就是什么啊？然后它就是个乐团啊，你就会只以为实在的实，啊、哦，好，所以你看哦，众生好，我们再来后面这几章呢，就是说让大家去看到，就是说哈、哦，众生哈、哦，一方面你看不到、体会不到，说你跟整个法界的密切关系，众生哈、哦，你不容易看到你跟整个法界的密切关系，所以你在这里哈、哦。你在这里散步啊，在公园里面呢、啊，你还是一样啊。我是我，花是花，我是我，山是山呢、啊，水是水啊。你体会不到说，你跟这些呢，事实上是一体的。你体会不到说，事实上不管是人，或是这些花，或是这些石头，我们背后的这些组成元素是相同的。众生不能看到这些啊，结果你就被这个外相啊、哦，被这个幻象把你迷惑住了，然后你看不到背后的整个因缘了。所以哈、哦，人类哈、哦，你看我们受整个大自然这些恩赐哦，但是你看人类在这之中，你很少去感受到你跟整个大自然是一体，而且很少去感恩这些哦。人类反而是带着一种我慢啊，这些是无情的啊，啊这些是植物啊，这个没什么啊。啊，人类才伟大、啊，错了。人类跟这些一花一草一木都是平等的。再来就是，反而这是大自然这些呢，他们是默默的在长养人类，默默的在成为一个什么，扮演什么角色？哎，他们扮演的是生产者。扮演的是一个贡献者的角色，而人类呢是一个消耗者，然后却又看不到啊、哦。所以你看，当我们在大树下的时候，你坐在大树下的时候，你感受不到大树默默的在回馈这世间，回馈这人类啊，人类也看不到啊，我们跟这个大树原来是一体的。所以你看，你说你要去找到，你看你都向外看呢、啊，你要去找到道在哪里，道在哪里？原来你就坐在道上啊，原来旁边这些都在告诉你道在这里啊。什么叫无我无私？整个大自然法界都在告诉你无我无私啊。哦，所以大家慢慢的，你要越来看得越深，越体会越深。那你看哦，这个哈、哦，这两个，这个都是临时的，他们我在拍的时候啊，他们过来的啦。哎，你看，所以他们的角度都不是朝向我哈，因为我在中啊，刚好两旁有人在照射哈，在下在拍，所以他这是对这边的啊，这是对那边的，啊刚好反正有现成的这些模特儿啊，就把它拍下来啊。这也就是说，你看啊、哦，人类在这个大自然环境中哈、哦，这整个法界大自然，它是们是一个净化世间的空气，散发芬芳。然后它是一个提供者，然后人类看不到这些，然后我们来这里呢，你一样感受不到他们的重要，你只是哦来看啊，花不错啊，欣赏之后，然后又回去了，啊，你没有你的心跟他们没有交流，啊，再来那人类又展现那种我是我能我慢，你看我这么漂亮啊，我这姿势这么好啊，哎，结果你没有去看到说这整个背后，人类都是需要整个大自然来衬托出来，都是需要整个法界来养育。啊、哦，所以你真的慢慢越看越深的时候，你就会真的越来越感恩了。好，那这些法界的水呢，它是怎么样呢？嗯，法界的这些水哈、哦，它是这样哦。我们刚才讲说啊、成为云啦、啊，然后这些水它就是这样默默不断的这样造流着。不管你众生，你知不知道我们的重要？不管众生有没有知道感恩，好，它还是一样照常的流着。哦、所以水照样的流着，而大地呢，一样，
地水火风空还是一样继续的在提供整个资源来让众生享用养育一切的众生，所以这就是无我无私的精神了、那我们要慢慢的越看越深。你看我们说道在哪里，什么叫无我无私，什么叫做道在养育一切众生，什么叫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这些都是啊。你心静下来慢慢去看，这个都是整个法界整个道的展现变化出来啊。你看呢、地水火风空慢慢的又演变出大地，然后有大地有水有阳光有空气，哎，这些又可以长养出很多的食物出来，又可以长养这些在里面的众生啊。所以你说要找道在哪里，就在当下，有没有？这你看这些，你以前你看这个什么，看不啊菜龟跟他不啊，你看不出什么啊，你慢慢心静下来啊。所以我跟大家讲说，真正最伟大的神通在这里展现啊，真正最伟大的大师就是法界大师啊。你能不能来到以法界为师呢？真正的净土就在当下在展现了。所以我看这些的时候，哇，就是赞叹啊，赞叹法界的奥妙，充满的感恩啊，惜福啊。所以你看，这就是整个法界展现出来的啊。这是桑葚，哎，这可以吃啊。你看呢，法界就变化出这么多的五谷，变化出这么多的蔬菜水果来养育一些众生，而这些呢，就像我们刚才前面讲冰啊，这些说是地水火风空，这些这样因缘错综复杂不断的变化，就变化出这么多的千变万化的这些花果出来啊。那你看法界大自然就是这样，就像一个慈爱啊，慈母啊，养育啊这些众生啊，你我他就像这个幼鸟，不是菜鸟啊，你心目中在伟大的什么大师，在伟大的宗教师也是一样啊，都需要整个法界的养育啊。你能不能来到超越《金刚经》所讲的无人相、无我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超越所有的这些偶像，你才能够真正看到整个法界在养育着一切众生，你也才会体会到你跟一切众生是平等。那个含义都很深，大家慢慢去体会。那你看呢，众生前面是整个法界在慢慢的在默默在养育我们哦，但是众生看不到这些，然后众生在就以高速啊，这是高速公路啊，这比较高，人类以一直高速的这样一直在追逐我们的欲望，追逐众生的欲望，然后把这个世间呢搞得这样一直在啃食大自然的资源，然后又把这个世间搞得这样乌烟瘴气啊。这个不是乌云哦，这是人类制造出来的这些废气废物啊，污染空气啊。结果你看，哎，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只虫，有没有？众生哦，这个高丽菜就好像大地啊，就好像我们这个大自然 啊那个很厉害的那个我们很大很厉害的那些众生哦，就好像这个菜虫啊，有没有？众生是用我慢一直在啃食这大自然的资源哦。如果你看你一直在啃食，你却没有回馈大自然，你却没有去保护这个大自然的话，我们你看人类到哪里就是一直在破坏啊，一直在破坏，把这个大地哦啃食着呢，你看啊，伤痕累累啊。而这个这一条虫哦，他又认为说我是啊，我能啊，我很厉害啊，我慢啊。
如果你的智慧是在一般众生那种世界，你就像一条虫一直在那吃吃吃吃，然后你看不到整个大自然在养育你，而且你看不到在破坏大自然，破坏我们整个生态。所以人类你慢慢的提升智慧之后，你才会看到哇，整个法界大自然对我们生命很重要，这时候你才会知恩感恩惜福啊，一方面才会真的好好的爱护我们这个大自然，爱护我们这个地球村啊。好，哪一般众生呢？你看哦，你看不到，你看这是海中的一个比较突出的一个小岛嘛，那一般众生是看不到说你跟这个陆地，事实上这个小岛跟这个陆地有没有连成一体？有没有连成一体？事实上这是一体的哦，连成一体的哦。啊，这个不是想象哎，这是真实的啊。真实的它里面它下面这些大地土地它就是 连成一体的，但是众生看不到，跟也就是说这个我看不到跟其他一切众生是一体的，所以那你就用这种我是我能我慢哦，我最突出，我在最前，我怎么样，所以你就认为说你跟其他人不同，然后你这样就是这个身见一出来，你就会有那种我是，还有就会排除出非我非我所，有那个我，你就会把其他众生这些你都排除掉，那你认为你跟其他众生是没关系，你是一个单独的独立体，你哪是单独的独立体啊，你跟整个众生都是一体的。好，那人类的这种我慢展现哦，我跟其他众生不同啊，结果你就在茫茫的大海里面，你看啊茫茫的大海里面，然后你把自己孤立起来啊，所以你就找不到涅槃界的家。人类如果把自己从跟整个法界划分出来的话，甚至有的还甚至否定这个世界啊，不满意这个世界，你还要想要认为说这个是五浊恶世，这个是不好的世界，你要一直要跑到贪妄世界去，你的苦海就无边了，你要逃到哪里去？整个法界就是这样默默在养育你，然后我们又不知道，如果不知恩不知感恩，然后你又是这样，你否定跟这个大海的关系，否定跟陆地的关系，然后就在这个茫茫的，你把这个海你就认为说这是苦海啊，这是五浊恶世啊，然后你又一直在构筑你的梦幻世界，这样怎么有办法解脱自在啊？所以你修行解脱就是你醒过来，活在当下，醒过来去认知你跟这整个法界的关系，你跟这整个众生的密切关系，而你跟众生呢是一体的，你会来到体会到说法界这就是我们的家，当下一切即是啊，所以你才能够解脱自在啊，所以你看这一章怎么样？太阳在这边呢、啊，有没有？这一张哈、哦，如果说我们没有前面让那些让大家看过的话、哦、你不容易看到这个颠倒、哦，有没有？哦，不容易看到这个颠倒呢。好，我们现在再把它换过来，这是正面，有没有？这是正面，好，那你看呢、哦？所以你真的慢慢去心静下来的话，你才能够远离过去的颠倒梦想啊！哦，那你看呢、哦？整个法界这些，你看，哎，一般众生是这样，真正的太阳是在这边哦。但是你认为哦，这个比较亮啊，这个才是啊。那你就否定这个，你一直去构筑你所要的，哦，所以整个。极乐世界在哪里？就在这里呀、啊，法界就在当下，道就在眼前呐、啊，啊，所以大家慢慢的把心静下来，打开你的智慧，你就可以真的此生此世，你就可以解脱自在啊，啊，所以你看到、啊、整个法界就是这样的庄严哈、啊，那你慢慢的活在当下，你就能够远离颠倒梦想。但是要知道啊，这是什么知道吗？这是什么？唔捌看过哦，我前几天才看到，以前我久闻其名，
但没有看过实际的，前几天才看到。对啊，这个就是荆棘啊，有没有荆棘啊？哈、哦、啊，以前是看过说在泰国哈、哦、那里看到他们相片拍出来，印度哈、哦、他们还有那一种有的那种修行宗派啊，就是那种什么要哎那种吃苦啊修苦行的人呐、啊、哈、哦，那他们用很多那种荆棘用一堆哦，然后就躺在上面哦，全身刺的都流血哦。这个都很嫩哦，做来的啊，佮做钉的哦，这个比一般的钉还更利哦，哦，啊，结果就睡在那上面呢、啊，啊，一方面身体上也吃了出了很多血，啊、他们认为说这样吃苦才能够了苦啊，错误的方向的啦，不是吃那种苦啦，啊、哦，所以佛陀讲说无义的苦行，那没有用啊，啊、哦，那是极端呐、啊，好，这个、荆棘，我们现在大家看到了。然后我们要体会到一点，就是说这一条你要走回解脱之路，你要回到道，你是要跟众生是背道而驰哦。所以你要有那种披荆斩棘的那一种魄力决心呢、啊。而要弘扬这一条解脱之路，也是就如同在披荆斩棘啊，有没有？这就是荆棘呀、啊！啊，捉起的哦，哦，这个很刺的，啊，荆棘。所以解脱之路，就是要希望大家要有那种披荆斩棘那一种魄力跟决心呢、啊。好、啊，你看这就是荆棘。好，我们大家看，就是说，哎。土地公，土地公，大家都耳熟能详，但是你知道土地公所指的是什么吗？真正的土地公是什么？对啦，真正土地公告诉你，我们讲说哦，土地公他是慈悲啊、慈祥的老人啊。事实上，土地公就是指我们整个大地啦。啊、如果众生体会不到那个土地公讲的就是我们大地，结果哇，又你看呢、啊，把目标又放在一个这个有形有相这上面，那你看真正的大地你看不到，然后却像一个偶像在求，哦，所以大家慢慢去体会，要透过那些语言名相，你才会看到真理啊，哦，所以前面那个形象它只是一个代表而已啊，它是告诉你。这个大地对我们生命的重要啊！这个、大地就像一个慈祥的老人，对我们这样默默，对我们众生这样默默的在养育我们呢、啊。所以现在大家有没有在这里看到土地公？有没有？哎呀，你看呢、啊？这个大地就是真正的土地公啊，默默的在养育这些众生啊。哦，所以大家慢慢去体会，真的要超越那些有形有相。超越那些语言文字，超越宗派宗教，你才能够花开见佛悟无生啊！啊，这是香水莲啊。那还有，你不要以为说哦，我今天能够开出这么大花朵，我跟那些污泥我是不相干的，我跟那些水是不相干的，我是出淤泥而不染的，我跟那些污泥都不相干。没有那些污泥的长养，你怎么开出花朵出来？没有这些水，没有地水火风空的养育，你怎么开出花朵出来？所以你事业要有成，你修行要有成，都需要整个法界的这些很多的因缘呢、啊。所以你越体会越深之后，你就会越懂得感恩之心呢、啊。所以你真的看懂这部《无字天书》，真的看懂这个《大地风云经》，啊、哦，了悟这个，你处处体悟到道是什么，处处得道，找到悟道，得道这样的话。那你真的会充满的感恩呢、啊？我慢，降伏很快啊！你就是这样，会身心很柔软，充满着感恩。好，我们今天上课就到此，下课。